内就爱挂喙暗的禁令，经过812天，今仔日行入历史。即摆有真侪所在要入去，唔免搁来挂喙暗咯。啊，目前还佫强制爱来挂喙暗的所在，这里是医疗机构，这里是大众运输系统。若是人济的所在，或者是济岁人，或者是发烧，或者是身体较懒的乡亲。 建议上好来挂喙暗较妥当，啊，其他像要去踅这个百货公司，要去看电影，要去听演唱会，都家己决定是毋是要来挂喙暗。另外，这个学校甲补习班等等，3月初6才开始会当来开放，毋免挂喙暗。啊，咱的记者早起到素食店来观察。 有真侪民众咧点餐的时阵，也是专程来挂喙暗，啊，回到座位要用餐，才甲喙暗甲摕落来。啊，业者是来强调讲，考虑到卫生的安全，所以门市的员工、备餐甲送餐人员等等，也是会继续来挂喙暗，让消费者更加放心。 到素食店买早顿，柜台前有真侪人伫排队，还无看一个真有的人拢无挂喙暗，因为为今日日起入去餐厅等等大部分的场所，拢会使家己决定讲敢要挂喙暗。我就想说，第一天解禁就来看看，就是不戴口罩怎么样，因为很久没有这样了。不过大部分的人挂喙暗已经惯死啊，为入去餐厅到点餐拢挂喙暗，等到坐落来时才将喙暗留落来。 也就是习惯了，这阵子应该还是会带着啦，100%带。现在有流感季，然后还有诺罗病毒，我觉得是自我保护啦。因为我有时候不知道什么地方可能会要求戴，所以还是戴着好，但需要戴就可以盖起来。 若是无用出餐点餐的员工，拢有挂喙暗，因为素食店强调讲，为了确保人客安全，门市的员工、备餐甲送餐的人，拢会继续挂喙暗，要让消费者安心。 除了素食餐厅，大卖场也宣布讲无要强制消费者挂喙暗，因为实际去到大卖场，这无挂喙暗的人实在无多。疫情这么久，我本来就还蛮期待解封的那一天，所以我就没有特别说一定要继续戴着。卖场里面常常会有很多顾客进进出出的接触，所以顾及我们员工的安全，我们还是会希望我们员工这边去做一个佩戴口罩的动作。昔来喙暗令解封，民众接受度无共款，不过这个喙暗一个挂布熊熊要留。 落来恢复到过去的正常生活，电脑有淡薄啊，没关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